来个大海螺，这个是海螺的黄，好吃的哈。这边这根青色的是海螺的苦胆，要把它摘掉，不然吃到嘴里会苦。然后这个是海螺的肝脏，把它挤出来啊。很多老铁说我不够拼啊，今天我来拼一次，来个大爆头，上辣油，辣椒面，必须整满了啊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行了行了，不行，来继续。再来，不够。有个宝宝私信我，让我生吃一个海葵，他就带着他全村人给我双击。真的吗，老铁？海葵生吃会中毒的。来个爆辣款的啊，不辣真的下不去嘴了。有老铁私信我说，我要是能完整爆完这个头，他就带着他全家人给我点赞。必须是爆辣，说话算话，一定给我个小爱心啊！有黄油吗？猫眼螺，这两天吃猫眼螺吃的比较多，很香。而且多吃几个之后，你就牙口练出来了，感觉也没有那么难咬。来块三文鱼，必须要大口吃才过瘾啊！太香了。